妈、啊、呀，这就开始了。你好，你好。 奥利荷马这谈判专家最擅长什么来着？呃，微表情解读。高发的员工名单里没有这个女的，她多半是高发专门聘请的谈判专家，不可轻敌。开始吧，还是按上次所说的，我们要求的版权费是一千五百万。 第一步什么来着？对方提预算，我们提。哎，吴科长怎么不说话？忘词了？想什么呢？吴科长是何等淡定从容的高级职业女性，怎么会忘词呢？她肯定是在想如何用最简短的句子切中对方要害。哇，好厉害啊！那他会说什么呢？八百万。 居然能有信心到毫无波动。不瞒您说，之前香蕉公司也对我们表现出极大的兴趣，而我给他们的报价是一千六百万。贵公司完蛋了，脑子一片空白，什么都想不起来。怎么又停住了？不会再等我们说吧？ 高、哦、啊！吴科长一下子就夺回了主动权，把对手拿捏的死死的。虽然什么都看不懂，但我大为震撼。八百万？为什么？还是这么自信满满？他难道不怕和我们谈崩吗？不行，一千五百万，一分都不能少。 部长是在向我们求助吗？想啥呢？那是让我们好好学着点要放大招了。哦，大招要来了，好期待，好期待呀、啊！不是说好的给他们使眼色求助，他们就会帮助我的吗？靠不住啊！八百，还是八百万。 怎么办？他怎么能做到没有任何表情变化？为什么完全看不出来他在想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一千四百万，一千三百万，一千万，行了吧？ 什么意思啊？你真的以为我们公司稀罕跟你们联名吗？爸，行了，八百就八百，五 吴科长到底用了什么招数？以不变应万变。我当时真的以为吴科长是忘词了，可没想到人家早有对策。三个字，杀的对面，片甲不留。哪三个字？嗯，八百万。拿下了。这就拿下了。 三浦把联名谈下来了，他们花了大价钱吧，就八百万。